出。我们看到谢国梁完全是一个市政草包，他都是在建立他所谓谢友友，帮前女友去豪夺别人的商场。我们也看到他们使用这个蓝营的公关公司，像威肯这样子，给他很多的标案。怒轰无良市长乱花钱，民进党开记者会质疑基隆市电动机车专案计划由环保局发包，但得标的明明是永景公司，服务专线居然转到威肯公关公司总机，现场公布电话录音佐证。对，我们这边是环保局委托的。我刚刚听你们那个电话总机是威肯是吗？登记181，这个是威肯公司的电话。威肯公司并没有得标，它根本就是国民党御用的公关公司。永景公司没有一个营业项目是跟环保有关的。议员揭露，永景公司去年7月才设立，资本额仅100万元，营业项目也无关环保，却挤下其他厂商得标。环保局他已经有相关的新闻稿，我觉得他们会说明得很清楚。招标过程皆依法办理相关程序，该公司所提的文件均符合审查标准，并于评选委员会中获得最高分。谢国梁不愿回应，全交给局处自己澄清。环保局强调招标一切合法，业者则这样解释：老板鼓励内部创业嘛，那我们就另外独立出来，那当然前期一定会有互相合作的一个就是资源共享，双方就互惠互利。这个礼拜五他们有一个新的方案，第一个公益不见了，第二个免汰旧换新，青年的定义放宽了，放宽到45岁。环保局局长还说一切按照议会的决议，这是公然的说谎。谢国梁选前提送电动机车证件喊得轰轰烈烈，还说做不到不连任，但从一开始的跳票风波到现在的外包争议，已成为他上任后最大的烫手山芋。民视新闻杨玉琴、林东明、陈崇汉台北基隆报道。